大家早安，持续带您关心天气哦。我们先来看一下现在的实景画面，这是在台东的多良车站。早上7点多，现在温度已经来到28度、29度喽。在今天正中午时间呢，也非常有机会高温上看到36度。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今天呢是24节气当中的小暑哦。那小暑这个节气呢，其实是夏季的第5个节气。那也有一句俗语叫做这小暑过，一日热3分。天气状况来说的话，会越来越热。下一个节气呢，就是大暑咯。那中医师也提醒大家，其实在今天呢，我们可以吃一些比较清热解暑的食材，像是绿豆薏仁这一类的，就还蛮适合的。好，虽然说今天天气状况还是很热，但可以说是暴风雨之前的宁静。为什么会这么说呢？因为八威台风啊，看起来真的是来势汹汹。我们来看看八威台风呢，目前它的眼墙真的是非常明显呢。它昨天呢，在侵袭关岛之后呢，持续的吸饱水汽，现在稳定的往西北西的方向来走。八威台风现在可以说是并列今年的风王了。现在八威台风啊，近中心最大风速每秒呢是来到了60公尺，7级风暴风半径呢也已经涨胖到350公里。大家还记得吗？在今年的4月啊，有一个台风是新乐克台风，当时呢它的近中心最大风速也是每秒60公尺，7级风暴风半径呢在最巅峰的时候也有达到350公里。那八威台风现在还没有靠近我们台湾呢，大概还有2000多公里远。现在呢，你可以看到它的近中心最大风速，还有7级风的暴风半径都已经并列今年的风王了。好，那为什么八威台风会这么强？其实有一个原因呢，就是它现在处在的环境非常有利于它的发展。它现在处在的环境呢，海温真的是非常高。我们透过下一张图表呢，您就可以发现啊，其实八威台风附近的海温都很高，而且呢，这里呢其实风切非常的少，所以有利于八威台风它在持续的长大长胖。虽然说它穿越关岛啊，但是现在呢，它还是在吸饱水汽，持续稳定的往西北西的方向来走。所以目前看起来呢，在礼拜3之前，八威台风还是维持在它的强度巅峰啊。那大家也很关心这八威台风到底会怎么走呢？我们就来看一下各国路径上面的最新预测。好，现在一开始大家预测的差不多，但是还是有一点小小分歧。有人预估呢，从我们台湾的东北角插过去，但是也有人预估啊，从这个宫古岛这边开始擦边而过，那就是要看太平洋高压势力而定了。如果太平洋高压势力稍早一点点东退的话，它就会在呢日本南方海面北转。但如果太平洋高压势力持续的增强，就会把它持续的推向我们台湾。好，那目前看起来呢，这个台风啊，就算它没有侵害我们台湾，但是呢，暴风圈非常的广大，所以呢，还是会影响到我们。你看看这暴风圈呢，目前预估啊，在礼拜5的午间就会触碰到海警线了。那目前预估最快的话呢，暴风圈是在礼拜5的晚间就会碰触到陆地。所以现在气象署也说啊，最快的话呢，是在礼拜4的下半天就会发布海上甚至呢陆上台风警报。再度提醒大家，可以开始准备防台作业。以上是这一节气象，再把时间还给林燕。我先看点，先带您关心强台八威的最新动态。那目前路径上面看起来呢，有机会从宫古岛到台湾之间穿过去，暴风圈的侵袭几率也跟着升高。我们来看到，根据气象署公布啊，最新未来120小时台风暴风圈的侵袭几率啊，那最高来说的话呢，是基隆还有宜兰的90%，其次呢是台北市的89%，新北市的88%，还有桃园的87%。那新竹县市呢，也大概有80%左右，台中7%，云林到屏东呢，则是有3%到6%。罗塔岛以及关岛，而且造成了严重灾情。旅居关岛台湾民众就说还好当地的建筑物够坚固，但是美国国家气象局警告，风雨已经构成了迫在眉睫的生命威胁，预估在今天可能进入菲律宾外海的台风警戒范围。铁皮屋顶随着狂风上下摆动，很砸底下轿车。即使在室内堪比指甲刮黑板的刺耳声不绝于耳，门缝毛巾塞满满，外头可见积水不断往低处倒灌。开车也进退两难，短短回家路就是到不了。超级台风巴威携带狂风暴雨登陆北马里亚纳群岛，最大持续风速超过每小时290公里。美国国家气象局警告，风雨已经构成迫在眉睫的生命威胁。川が増えちゃってますね。川できちゃってますね。ここにね壁があるんでね、ここはちょっとまだ特に何もないんですけど、雨も入ってこないし、風もね特に何もないんですけど、もうちょっと一歩出たらね飛ばされちゃうぐらいの勢いですね。This little area right here had a really big funneling effect
You can see this building got completely gutted, significant roof damage, glass shattered everywhere. 关岛东北方人口不到2000的罗塔岛发布极端强风警告，路上满目疮痍，屋顶掀开散落一地，建筑结构几乎瓦解，在风中摇摇欲坠。通讯基地台倒地不起，零件四散。旅居关岛的台湾民众直呼，还好房子够坚固。关岛这次还比较幸运，台风的正中心那个风眼那个地方并没有经过，因为关岛的整个房子的结构是非常坚固的，因为绝大部分关岛的房子都是100%的钢筋混凝土结构。巴威是今年第2个超级台风，预计7号进入菲律宾外海的警戒范围，之后路径将北转往台湾方向前进，提醒民众得做好防台准备。3立新闻郑雅轩、李文浩综合报道。本周末这个巴威台风要来呢，大家都很关心。当然呢，要提醒大家防台措施到底做了没？7、8月台风季气象署就发布了一篇这个台风的不同阶段，要告诉大家，其实不是只有登陆才有影响。这一章要告诉你6个阶段的变化。比方说呢，台风在远方的时候，你会发现，天气好像好热哦，但是不是哦？天气稳定的时候就会出现长浪了。所以呢，海边的作业就要开始小心。逐渐接近的时候怎么样呢？海面风浪慢慢的增大，迎风面就会有一些短暂阵雨。那外围环流的影响呢，慢慢靠近的时候，间歇性风雨就来了，而且是逐渐的增强。那么接下来，如果呢登陆期间、台风眼期间呢，尤其这次台风眼这么的强哦，那么登陆期间会造成狂风、豪雨、暴潮、巨浪。在台风慢慢中心点远离之后呢，外围环流一样会造成间歇性的风力，那是慢慢减弱的一个过程。所以后面台风远离之后呢，还是要注意哦，后面还会有一些风雨过来，主要就是因为环境的影响带来一些西南气流或者是共伴效应的影响，要注意会不会造成后面的一个豪雨。所以整个台风的阶段呢，其实从这个礼拜开始就要特别小心，这些的风雨情况是慢慢会越来越多的。那非必要不要前往呢山上或海边了。继续再来看到中国河北张家口在4号傍晚出现，有人说天有异象吗？哇，天空中的一片的乌云好像是翻滚一般的海浪朝地面压境而来，民众看了就说这是电影中末日场景吗？气象专家也来解释了，说这个乌云其实呢就是强对流天气里面的弧状云，那代表什么？代表短时强降雨就要来了，暴雨啦、大风这些剧烈天气就是这个云要告诉你的意思，所以并不是什么超自然现象。大家看到这一片乌云压顶当然呢剧烈天气变化就要来了。不过说到现在呢，在这个今年的第10号台风梅沙在中国海南沿海登陆之后，其实减弱成了热带性低气压，但是呢带来的强降雨在广西多地降下的惊人雨量，酿成了灾情，还有水库呢传出了严重溃堤，洪水甚至灌进了村庄里，当地的居民就哭喊，简直要灭村。滚滚泥流夹杂着家具、轮胎，还有翻覆的汽车，沿着街道往前冲。从屋内往外看的民众惊呼连连。中国广州连日豪雨频频刷新历史记录，在多地酿成严重灾情。这几个仓库都冲塌了，我们村委已经淹到1楼了，看到没有？看到没有？那已经淹到这个房顶了。广西防城因为水位暴涨，有民众为了带孩子看医生，把婴儿放在水桶里，在淹到逼近颈部的积水中勉强前进。今年第10号台风梅沙尽管已经减弱为热带低压，但外围环流仍替多地带来惊人暴雨，广西六兰水库还因此溃堤。现在通过镜头可以看到，远处的农田呢，包括村庄的部分房屋呢，已经是完全的被洪水所淹没包括这个第一处的房屋现在已经没过了这个顶部。六兰水库出现2个溃口之后，大水迅速灌进村庄，当地许多房屋1楼几乎被淹没，农庄的牲口也被淹在污水里。除了有数百人紧急撤离外，还有不少人被困在屋内等待救援。部分地区已经将防汛应急响应提升到最高的1级，并派上千名救援人员赶赴现场，就怕灾情持续扩大。3立新闻的录影报道。